高血压相关性，所以我们今天就来谈谈高血压我们要注意的一个状况。那当然这个资料比较旧一点，是卫生署今年的一个那个调查的一个现况，尤其是三高的一个部分。那时候你看一看，这个就是五个人当中就大概就有有一个有一个。现在当然我们刚才讲应该三四个人当中有一部分。那血糖、胆固醇、三酸甘油脂，这不遑多纳。那有些人不知道自己有高血糖、高血脂或是高血压，那尤其是说有些年轻人仗着他身强体壮，他也没有在定期量血压，那或许他真的高血压常被讲是隐形的杀手，他不一定会有症状。那所以说现在其实健保局当然有一定规定，就是说我记得好像现在是45岁以上就开始，大概每三年可以做一次，但随着年龄的增加，规定就是说希望能达到每年做一次身体的检查，尤其是在抽血的部分，因为这些有些高血糖、高血脂在抽血才知道。但是高血压，我们平常在家里面的时候，如果有血压计的话，就可以做一个定期的一个监测。那这里是92年。其实大概都是在逐年在攀升。那这个是治疗上面的一个现况。这个是大概我们常讲，大概就是大概15年前上面的一个资料。就是有良好控制血压跟追踪的病人，其实有16%。那今年这个大概5年来，在台湾的现况的一个调查，其实都有良好血压追踪的病人都没有超过50%。那最好的其实就是美国跟欧洲啊，或是日本，他们部分顶多也其实达到60%左右。那这样子都可以知道，就是说为什么就是高血压这么重要，那就是常常会被忽略掉。那如果从在15年前这样子的一个资料就知道，就是说大部分的人或许有知道高血压，他不去治疗，或许他完全都不知道自己有高血压，或许他有接受治疗，但是控制不理想。所以说这个是高血压目前的一个现况。那就是说有时候我们随着在这工商业的社会，大家都比较忙，所以有时候忽略到这一点。那这里可以看得到，就是说血压其实它随着年龄的一个增加，这离病率相对的会增加。所以随着年龄越大，我们的血压值就相对的越高。那这里的血压值大家可以看得到，就是说目前还是在整个全世界的定义上面，高血压的一个数值就是这个梭压是大140，舒张压是大90。那这个当然就是说希望在静止大概3到5分钟，而且很正确的量血压情况之下，那希望量2次，每一次大概间隔3到5分钟，10分钟其实也可以，的血压值都很稳定的是在140-90以上，那我们就可以说就是有高血压了。高血压，因为高血压还会受到其他的一个影响，应该是说血压增加会受到其他的影响。那我们也在诊间也有遇到，就是一些爷爷奶奶他来量的时候可能很紧张，就是180，甚至量了3次4次以后就可能降到正常，但有些是所谓白袍症。那这个我们陆续会再讲。所以从刚才的一个前言，那我们再介绍为什么什么是叫高血压。所以有些人是说有时候问就是说我心脏不好是不是就会得高血压。那其实高血压它为什么会增加，最重要是在于就是心脏它的一个做工。那大家想看看，就是说它压力，心脏的做工它的压力会增加，就是在我们的周边的血管阻力，不晓得是什么的一个原因让它增加，当然也有可能心跳快，或是产生一些血管收缩的这些物质等等，或是基因的影响，让你的血管比较狭窄，它的阻力增加所以才会产生所谓的高血压。所以说这时候你既然阻力增加，心脏它做工就会增加，就是因为所谓的用力把血从心脏挤出来，挤到血管，供应全身的一个使用。那所以你阻力增加以后，心脏当然要用力，那这时候长期以往这个血压就会增加。
哦，那其实有些血压增加其实是生理性，大家都想得到，就是说大家紧张的时候血压会增加，其实这个是生理的作用。那你如果说有注意到的话，我们去跑个步，其实血压会增加，但是这个是生理的一个调试的一个作用。其实恢复正常之后，你休息之后，其实这个血压值哦就会降下来。所以说，我们刚才秦医生跟大家讲，这血压是在一个安静的环境之下，哦，那比如说没有喝茶、喝咖啡，没有酒精的一个影响，哦，也不是说你肚子饿或是吃得很饱，哦，这时候去量，哦，是一个很安静的环境之下，你持续的至少量两次，如果血压值更是多高的情况之下，这个就是我们的高血压，哦，高血压，哦。那再强调就是说血压值为什么要如何测量，所以刚才那个值149值是在，哦，我们医院里面，比如说一常讲我们说整间的血压值的测定，那现在在家里面的血压值的测定，哦，会更比较严格一点，哦，甚至会以135/85来做一个界定，哦，那我们常常血压值大家应该也大概都知道，就是说上面这个血压就是我们的一个收缩压，就是心脏在收缩的时候把血挤出来所用的压力，那后面这个数值就是所谓的舒张压，那舒张压最重要就是说，啊，血从心脏这样打出去以后，那其实血管会有一种回弹的一个力量，哦，那任何大小血管都有回弹力量，所谓一个加成就产生这样子一个舒张的一个压力，但这个舒张的压力会随着年龄的一个增加或是心脏有某种程度一些瓣膜的病变，比如说主动脉瓣膜的病变，哦，这个舒张压会稍微降低，甚至有些，哦，年纪大的这边，哦，爷爷奶奶他的舒张压甚至会有时候到40-50，但是这个是一个年纪老化的一个现象，哦，那有时候在目前可能没有办法用一些特殊的药物去做治疗，只要说没有特别的特殊主要我们在年纪越大一定要注意这个收缩压的一个数值，最重要是注意这个收缩压的一个数值，好，好，所以说血压的测量通常就是在我们在测量收缩压的时候，就是其实电子血压计跟我们的水银血压计也是一样，就是说我们把，哦，一定把压力打到超过，哦，你最高的一个血压之后，那机器它去判量这个声音，我们用听诊器也是听诊这个声音，那量出这两个一个数值，一个收缩压，好，哦，一个是舒张压。所以在美国大概，哦，大概就 JNC7， 就是说美国他的那个心脏学会他们所定义出来的一个高血压，到目前就是欧洲的一个，哦，一个准则也是一样，大部分，哦，都把高血压还是定义在140/90以上，就是收缩要大140，舒张要大90，哦，这个是我们，哦，高血压，哦，的一个临界点，哦，临界点，哦，那有时候在比较严重甚至160/100或是180/110，哦，那其实在这以上，当然血压越高，相对的这个风险的程度相对的就是越大，哦，那当然我们定义所谓的正常的血压120/80，在这一个非常安静，有时候你在睡觉的时候甚至也可以量到这样子的一个血压，那其实只要低于140/90以内，哦，只要低于140/90，我们都可以把它视为就是说，哦，正常的一个血压，只是说当你在很正常的情况之下量到，哦，这样子的一个血压，比如140/139、80/89，这只能说高血压的一个前期，哦，或许有这样子的一个倾向，但是先，哦，不用太紧张或在意，就是说，哎，我好像要临界，哦，上高血压，就是说高血压，等一下我们也会讲，就是说它的一个治疗的部分很重要的一点就是我们的饮食生活习惯，哦，这里再提到就是说你要诊断这个高血压，那我们的血压的一个测量，哦，就一样很准确，哦，很准确，哦，所以你看测量的时候，通常我们的手背跟心脏是在同一个平面上面，通常一定要有支撑，然后这一定要有支撑，不能是悬空的这样子，哦，这样子量，哦，那你看看就是要禁止做一些，哦，吃一些比较有刺激性的东西，抽烟啊、咖啡因等等，哦，一个状况，那有些特殊的情况之下，我们会平躺或站立，这是要测试，就是说对药物的反应，或是说病人有没有所谓的支菜性低血压，或是一些特殊的一个疾病的情况之下，站立跟平躺的血压值有时候会比较不一样。哦，那这里提到就是说休息至少3-5分钟左右。
那加压带，因为比较肥胖的人，哦，有时候加压带要比较长一点，哦，那这比较瘦一点，可能加压带要比较小一点，哦，那所以加压带一般通常都一般现在目前大概会有两个 size， 哦，两个 size， 哦，那如果在家里面使用电子血压计，其实也都可以买得到，哦，那目前其实，在医院我们常用是水银跟电子，其实都可以。那因为电子的，就是携带比较方便，哦，那也不需要就是说。经过专业人员一样用听诊的部分，哦，而且现在电子的血压计，因为现在目前电子仪器的一个进步，其实现在电子血压计大家可以不用担心，只要是正常中央标准局还有检验合格出来的，哦，那大致上面，哦，都是很正常的，那只是说它跟我们医院的水银血压计是一样，哦，定期还是要有做校正的这个工作，我们水银血压计大概在医院里面一年就要做一次校正，哦，那每天大概至少我们是希望量两次啦，哦，那说说要登出章那都要量，都要量，哦，那两次的结果取它的一个平均值，哦，那测量之间会大于至少两分钟，有些就是三五分钟十分钟其实都可以，在于就是说你量了之后有时候这个比较紧，又有充血胃出水肿的情况，在第二次量的时候会比较不准，一定要等这个，哦，恢复了以后再去量，哦，那两次的血压其实有时候也会问到说，哎，我在家里面怎么右手比较高，左手比较，另外一只手又相对的比较低，哦，那其实我们可以给大家建议，就是说，如果你会量脉搏，如果你觉得你的脉搏，哦，的强度都差不多一样，那以后就量一只手就好了，哦，你习惯量右手就量右手，习惯量左手量左手，但是就是你哪一只手比较高，我们是以那一只手的，哦，血压为基准，哦，所以有时候感觉。好，他会来问我说，哦，我在家里面右手，哎，比如说缩缩压是180，怎么左手量到140差了40，哦，那当然这一部分如果真的有问题，有些是左手的血管可能有阻塞有不动，但是如果说是在脉搏正常的情况之下，一般是不会差到5或是10以上，哦，5或是10以上，除非这个血管有动脉硬化，哦，有阻塞的一个情况，哦，所以说其实有时候不会没关系，在门诊我们就脉搏可以量一下，然后再用水银血压计再校正再对照量一下，但知道就是说没有什么特别差，以后就量一只手就好了，因为有时候，哦，在家里面会很困扰，就是说，哎，为什么两只手的血压不一样，哦，不一样，啊，但是我刚才讲的特殊的状况血管有堵塞确实有时候会有这种情况。那我们讲到症状，就是说，其实它得无症状，就是说，大部分人很多没有症状，或许有症状，你会认为就是说啊，我累啦、忙啊、造成啊、头晕啊、脖子紧啊、酸啊，哦，那或者是说啊，头痛的一个现象啊，因为太累的关系，睡眠睡得不好，哦，那你如果没有去量血压，确实不知道这些症状，哦，到底是跟我们的脑循环有关系，跟我们肌肉骨头系统有关系。还是它是高血压的症状，哦，那我们一般讲就是说，如果真的是高血压症状，只要高血压好好的控制，其实这些症状，哦，都会很快的就消失掉。那也因为这样子可以讲，哦，虽然姚敏现在退休了，之前他对高血压他自己也有高血压，哦，他不当一回事，哦，虽然他是一个运动员，好像看他，哦，打篮球很好，有剧烈运动，是运动员好像不会发生，那其实他，哦，其实也有，哦，高血压的这个问题，那也其他的运动员年轻人其实也都有，哦，所以说他们有时候会不把高血压当一回事，哦，那所以这个也是我们提到就是说，哦，就是说这些，哦，或许公众人物明星，哦，的部分他有时候对这一个，哦，高血压他都不当一回事，何况有时候一般的民众，所以说这个很重要，就是说高血压常常会被忽略掉，哦，好，那高血压是不是表示有你量测的血压的高以后，我是不是生病了？哦，那只是说我们刚才讲的那段后面，就是说高血压其实很多是饮食生活习惯的一个关系，哦，或许跟你的年龄、跟你的遗传，哦，有关系，哦，但是有些的部分是饮食生活习惯，你好好的做调整，它可能就会恢复正常，可能还是一个正常的一个情况，哦，所以说我们说高血压它并不代表就是说你已经有。这种生病的状况，就是代表你的身体已经只是说发出警讯，但不代表就是说，哦，你身体有什么特别其他，哦，明显上面的一个异常。
差。哦，那你只要了解有这样子血压增加，那你知道去做某种程度的一个调整。哦，那我们最重要就是在预防以后这些哦心血管疾病的一个产生，包括中风，包括心脏病、肾脏病，还有周边血管的一个哦一个病变。哦，但是不管怎么样，只要血压你按照正确的哦刚才正确的方法去量测，哦，那血压值如果真的是增加，轻度的血压增加的话，哦，149以上，我们说就要治疗。但是治疗其实药物的治疗是比较后线，哦，等一下我们会讲。但是只是说，你如果不经过治疗，你吃东西吃的比较清淡，有人是说，哎，打个蔬菜、蔬果汁，打个芹菜汁，哎，有时候它就有效果，哦，它有去适度的运动，睡眠睡充足一点，把工作的压力降低一点，哎，这个有时候就可以把你的血压控制在比较正常的方面。那其实这个也是对血压、高血压的一个治疗。哦，所以说为什么要治疗？也就是说，因为长期高血压，哦，不好，甚至有时候就说你在治疗好的情况之下，哪一天天气比较冷，或是真的生气让你血压突然高，因为它发生问题就是那么一瞬间的事情。哦，那有些是长期累积，那有些就是那一瞬间突然爆发。哦，所以说我们高血压太高的时候，最重要就是怕它对我们的血管、对我们的内脏器官造成哦伤害。哦，刚才讲就是不管大脑、心脏、肾脏，哦，甚至说眼睛的一个结构的一个伤害，哦，都可能哦会有，哦会有。哦，那年轻人其实还是刚才讲还是有高血压啦，哦，高血压。但是越年轻的高血压，可能或许还有其他的原因。高血压，再提一提，大概90%。95以上找不出原因，也就是说它是一个综合的一个因素。哦，那越年轻可能要找出是不是有其他的原因会造成高血压。那年纪越大也是一样，年纪越大有时候可能会有一些肾脏的问题，肾脏去好控制，有时候血压也会控制正常。但就是说年纪越轻跟年纪越大，可能要了解就是说有没有什么一些特殊的，哦，疾病的状况，哦，在产生，所以让它的血压增加。哦，那其实这个一般在门诊高血压来的时候，通常一般我们心脏科医师都会做一些基本的筛检，去了解，哦，身体有没有可能有其他特殊的一个状况。哦，那这里提到就是说对内脏的问题，比如说肾脏的问题，尤其是对中风跟心脏血管的问题，最重要就是说血压高，哦，这些，哦，会造成我们的血管的内皮细胞受损。那也就是说讲的比较，哦，浅显一点，就是说它的血管壁它就会变得比较粗糙。那尤其如果有血糖，高血糖它会对血管壁也会产生伤害。那如果有高胆固醇的情况之下，哦，这些胆固醇，哦，这些脂肪就会附着在我们的血管壁上面，哦，那慢慢这些血管，哦，它就会慢慢增厚，哦，慢慢就会变成狭窄，哦，那最后就堵在这个血管，哦，那所以说高血压跟高血糖、高血脂其实都互相的一个影响，互相影响。那有人是讲，可能高血压还是比较大的一个元凶，它让我们的血管受伤，所以这些不正常的一个物质，哦，才会跟我们的血管壁产生反应，沉积下来。所以可以看得到，就是说高血压其实